勒到，他的小背包啊，或者什么，或者是有做啊，对，或放口袋，因为怕小朋友有时候怕去拉到。谢谢。这是平安袋吗？什么？这是保平安的。对对对。Yeah.
记忆品展，记忆品展的活动啊。然后目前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北港朝天宫的这个临时行宫哈。然后非常开心哈，我们北港朝天宫的天上圣母莅临现场赐福，同时我们的千顺将军，两位将军也来到了现场哦。那所以我们现场的好朋友们不用客气，可以直接来到我们的行宫的内殿哈，近距离的参拜的南北干表天宫天上圣庙。然后我们左侧面向行宫的左侧有一个嫩牛卡海收在哈，我们的专教地区了哈。那也欢迎我们所有现场的朋友。然后现场的所有好朋友们也可以利用难得的机会哈，我们的活动是从昨天19号到21号礼拜一的哈，所以还有3天的时间哈，可以让大家可以来到我们的台北世贸馆，共同来参与此次的年货大展的活动哈。所以欢迎我们所有好朋友们来到北港朝天宫临时行宫参拜完的安南妈祖婆及天顺将军完之后，左侧的嫩桥他的所在别忘了哈，咱来弄一个桥他，会当让咱未来新的一年更加平安顺利哦。